宝宝睡觉了。爸爸，你不要打呼噜，一天爸爸睡觉，太吵了。爸爸今天有口鼻涕，一定不会打呼噜。我等你去。怎么又打呼噜啊？30岁以后身材微胖，特别容易打鼾，不但影响身体健康，还影响宝宝的睡眠。入手了这款可负担水平睡眠呼吸机，治疗打鼾实用性非常高，免费试用15天，耗材也免费赠送，大容量水箱也避免频繁加水，一体化加湿，缓解喉咙干痒难受，噪音特别小，静音24分贝都听不到什么声音，5重降噪设计舒适静音，戴上面罩即可呼吸自动启停，4.3寸彩屏随时查看使用情况，一键大旋钮操作更方便，工程师1对1在线指导参数调节更放心，上市公司品牌品质保障，5年质保售后无忧。注意不打呼噜啊，宝宝真生气。